好，在这边它要 find the maximum of terms so that the geometry progression geometry series that sum is less than 10 to the power 4。所以我们在这边，我的 a 是一，我的 r 是四除一等于四，所以我的 sn 要小过10 to the power 4，然后 a 也就是一咯。所以我们知道那个 sn 等于 a，r power n 减一 over r 减一，所以在这边的时候，我就有一四 power n 减一。over 四减一，OK，小过十 to the power 四，然后我就有四 power n 减一小过三乘十 to the power 四，然后我的四 to the power n 呢就会小过三的三 to the power 四的话呢。这一边就一二三四四个零，so 3000001。然后我在这边我就 n ln four 小过 ln 3000001，所以我的 n 小过 ln 3001 over ln four，n 小过这一个 ln。3001 over ln four，然后它这一个是7点多，OK，所以我的 n 等于七，所以我检查答案的时候，我的这一个是四 power 七减一 over 四减一的时候。它是5461，然后这一个是我的 S 七小过十度的抛式，然后如果我现在这个是八的情况之下，它这一个就已经是大过十抛式了。OK，so 这一个是我检查，好。